边境地权的条例才刚通过，内政部的代理部长华敬群昨说表示讲，将对于换厝换约的限制，会个另外定出一个开始实施的时间。都立委甲民间团体批评讲，这根本就是替建商护航开后门。 73度通过边境地权条例，原本挂界预期是要压制预售厝转卖差厝价，但是内政部代理部长花敬群12说讲要定出入厝条款，有立委甲基础权团体批评政策当月压制差房在算价。那修法的过程之中，他有没有说？ 实行前取得的就不能够适用，他都是告诉大家说，一旦修法通过之后，不管你何时取得，就是禁止换约转送。 区院地批评花敬群的讲法是开后门，伊讲法律部追究是考量对当事人的信赖保护，但是投资客转卖预售厝敢需要保护。技术团体嘛认为，若照内政部的讲法，无追究进前的预售厝外约，司法人伫法案就路进前买预售厝，免事先申请嘛通交厝等等，拢是互投资客会当喘一口气。那就技术面而言，我觉得这东西是有点在耍诈啦。 因为法令上的衔接本来就会有适用的日出或日落的部分，可是通常会是在母法订定的时候，大家谈清楚。技术权团体呼吁立法院应该重新背清楚内政部的讲法，敢有违反立法授权的原则。立委嘛希望政府赶紧定出就路的时间。记者陈嘉文、李学凯台北采访报道。